我挚爱之人，将我肢解于大江南北，与君永生永世。我呢，就是一只燕雀，整个陈青山都知道我识海未开，没有灵力。燕慧，是你将我从这复魂墓中你的护心灵救了我的命，原来你才是我可遇不可求的妻。我一定会帮你找回完整的身体。天佑，我要你跟我一样，永远无法与所爱圆满。